สวัสดีครับเปนนะครับท่านผู้ชมทุกท่านยินดีต้อนรับเข้าสู่ช่องภาษาไทยกับจุ๋ยเรียนส์จีนี่จะกับท่าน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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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那建议跟推荐呢？我看到有人把它放在一起讲但我个人认为哈，就是意思相近，但是使用的时机不同，所以我把它分开讲。好，那按照惯例，我们就从例句开始看。第一个就是先来看介绍的意思。n e t n ำตัวเอง n ่ n n แ na m ำตัวเอง 好，t n ะ m ำ是这一课的标题。然后第一个意思是介绍，多 n 是自己，所以介绍自己合起来，大家就可以全部一起记。แนะน e 多 n 就是自我介绍。gone 呢是先做什么的先，所以整句应该很好理解。แนะน e 多 n gone 先自我介绍。下一句，แนะนำ嗨，รู้จักกัน。แนะนำ嗨。 如在干好，那那我们央是介绍，还有点像是中文的让。那如在就是认识或是知道的意思，那干就是一起嘛。所以那那我们还如在干就是介绍让你们呃知道，介绍让你们认识。好，那第三个例句是那那，บริษัทของเรา，a นะนำ。 Borisat，ของเราแนะนำ一样是第一个意思，介绍。b o r i s a 是公司的意思，ของ是你的、我的的的，那 Rao 是我或是我们。好，所以整句แนะนำ Borisat ของเรา就是介绍我们的公司，或是介绍我的公司都可以。好，那以上就是แนะนำ的第一个意思，介绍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就来看แนะนำ的第二个意思是建议的意思。 好，选的例句是ไม่แนะนำท m แบ a นี้。ไม่แ n ะนำทำแบบนี้。ไม是否定的不，แนะนำ在这里是第二个意思，他们是做什么事情的做，那แ a บน是如此或是这样，所以整句ไม่แนะนำทำแบบนี tam, ้就是不建议这么做，不建议这样做啊、呃。第二个例句是แนะนำ by คุยกันต่อหน้าดีกว่าแนะนำไปคุยกันต่อหน้าดีกว่าแนะนำยังชื่อเจนี่ไปสืบมาคุยกัน本来意思是聊天好那在这里有一点中文可以翻成谈 到那到那就是本来字面上意思是在人家的面前嘛，那在这边就是面对面的意思。那敌寡就是比较好，所以整句什么意思呢？奈南拜亏干导那敌寡，就是我建议你去面对面聊比较好。我建议你们面对面谈比较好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选的第三个例句是他们样来的，嗨。 咋能哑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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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哑�� n、no、น i 有点像是一下，好，所以整句ทำอย่างไรดีให้คำแนะนำ n a ่อย，该怎么办才好呢？给一下建议嘛，给一点建议吧，差不多是这个意思。好，那以上就是แน n a ำ的第二个意思，建议。那接下来我们呢，就来看แน n a ำ的第三个意思，推荐。选的例句是 n a ะนำร้า a อาหารรู如้ร แนะนำร้好，แน在这里是第三个意思，推荐的意思。ร้า <noise> น是商店，อา是食物，所以ร้านอ合起来就是没错，就是餐厅的意思。那รู就是豪华或是高级的意思，所以整句แนะนำร้านอา就是啊、呃，推荐一下高级的餐厅。 然后第二个例句是：n e t n ำให้คุณไปเที a ยว e ะเล。แนะนำใ b ้คุณไปเท e ่ยวท好，แ n ะน是推荐，h i ้คุ就是让你，by t ที่去玩。那ท l e ล是海边，所以整句：แน n นำ m h ้คุณไปเท l ่ยวทะเล，推荐你去海边玩。 好，那接下来我们就要来看这一集的最后一个例句。แนะนำห n ั tina d ่าดูประทับใจ。แนะนำหนังที่น่าดูประท好，แน在这里一样是第三个意思，推荐的意思。囊是电影，那 T 呢，就是用来指定前面的囊怎么样的囊呢？ 那都那都就是好看，值得看，所以南提那都就是好看的电影，值得看的电影。好，后面 buttap 在 buttap 在就是令人印象深刻的，所以整句 neam 南那都 buttap 在推荐好看、令人印象深刻的电影。好啊、呃，以上就是 neam 的第三个意思，推荐。 好，那以上就是这一集要跟大家分享的 n e a 的三个意思的所有例句内容以及讲解。如果你有任何的问题、心得以及感想，欢迎在下方留言让我知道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及频道，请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。那我们就下一支影片见喽！ขอบคุณมากครับ，